谢谢大家灯牌啊！有点痛。看你受伤，不再去说，把最后的一切都结果。争取我能捡一袋。晚上好，雷姐，雷姐，晚上好。姐，那个电器一定得拆开卖。谢谢大姨们啊，我大姨真的从来没拆过，我知道，但是我从来都没拆过啊。大姨您宝儿姐是上海人，我看她直播的时候，对，她是上海人，但是那个时候她在我直播间的时候，很多人都说她是假的上海人，您知道吗？好多人都说，我心想这个对吧？你管人家是真假呢，对吧？然后真的好多人都质疑她，因为她说话是东北味儿的嘛，但是人家是上海人哦，上海人，大姨们，那个时候倍儿哥我直播的时候嘛，直播间还滚屏了嘛，她是假的，我心想，哎呦，她骗我有嘛用，对吧？所以人们的嘴呀，真的。说人家是假的上海人，然后是东北人冒充的，倍儿哏儿。我跟你说，哎呀，所以大姨这互联网这东西真的，我都服了。上海人啊，上海人。但是一点也不像，长得也不像，然后说话更不像。